2022年美国中期选举将于11月8日登场，包括国会及地方选举。届时，众议院435席将全面改选，参议院100席中将改选其中的1/3，也就是35席。另外，有36个州将举行州长选举，46个州将举行州议会选举。今年中期选举将决定第118届新国会的组成。目前，民主党在众议院是多数党，拥有220个席位；共和党有212个席位，有3个席位空缺。多项民调预测，共和党在此次选举后成为众议院多数党的机会相当高。无党派的库克政治报告预测，共和党有望增加12到25个席位，足以超过半数。如果共和党顺利掌控众议院，国会议长的位置也将由目前众议院少数党领袖麦卡锡接任。这意味拜登总统和民主党人未来推动立法将面临更大的阻力。在参议院方面，目前两党各持50个席位，势力均分。面临改选的35个席位中，共和党需要守住21个席位，民主党要保住14席。目前参议院选情焦灼，多数党位置的归属还不明朗。有十几场选战都极具竞争性，其中佐治亚州、内华达州和宾夕法尼亚州的选战尤其激烈。除了立法工作，参议院还掌握了拜登总统多项人事任命的同意权。拜登政府如果希望在本届任期后半段取得重大施政成效，民主党能否在本届选举结果扩大席次优势将是关键。中期选举结果产生的新国会将于明年1月3日正式开始。